进店没有欢迎光临的问候，离店时也不说欢迎下次光临。画面中的这家理发店位于武汉市首义路街道长湖社区云鹤大厦，包括店主叶雪静在内的六名理发师都是聋哑人。记者7月6日来到这家理发店，店内店外没有音乐，理发师会微笑着伸手指引顾客落座，并熟练地拿出纸板或手机与顾客用文字交流剪发要求，随后便是翘首翻飞安静的服务。我们侧着按机，按机记住好态度，好服务，好价格美丽，顾客满意，这是我们的需求。顾客很难的时候可以直接打字沟通交流，有什么要求的发型可以交给理发师的照片，要求他的满足的要求。店主叶雪静今年43岁，是一位武汉姑娘，2岁半时因高烧永久失去了听力。2019年，叶雪静与另外5名爱好美发的聋哑人在武汉徐东大街共同开张了无声理发店。2021年9月，该理发店从徐东大街搬到了现在的首义路街道。即便如此，老顾客们仍会在微信群里约好时间，如约而至。我原来在徐东子，在那边青山那里住的呢，原来在那一边走熟了，就在这边来的。任劳任怨，热情接待，完全是属于对顾客呢像家人一样，这顾客也感觉很舒服。在店里，王卓超总是比其他人要更忙碌，因为他是技术总监，同时也是唯一能借助助听器和健全人客户进行言语交流的店员。遇到一些有特殊要求的顾客，他的沟通能力便能派上用场。王卓超说，虽然沟通上存在一定的困难，但是丝毫不影响理发师们的手艺，不少老顾客还会为他们带来表示感谢的小礼物。顾客剪头发觉得我们服务很好，然后有我们吃喝牛奶啊什么的，大米什么很多种，很感谢我们的，我们很感动顾客。叶雪静通过打字告诉记者，自开业以来，无声美发店受到了许多人的帮助和支持。多年来，他和店员们在工作之余会走进社区福利院，提供志愿爱心服务。2020年疫情防控时期，叶雪静和店员们深入武汉多个社区，为数百名居民义务理发。叶雪静表示，希望能用自己的方式传递爱与美。